集。哎呦，说实话来了，恭喜，说实话，谢谢。实话是最伤人的，对，就是很直接，可是其实说起来很容易，但很难做到，真的。对，其实不要说实话，不要不要，因为通常都是善意的谎言，对，善意的谎言，对不对？你爱一个人，爱一个人，偶尔要骗他。对，你是我看过生命中看过最美的女人。你知道我老爸就是后来有一次还是被抓到嘛，哎，怎么了？然后他决定跟我妈说实话，就那一次差一点离婚。他说什么？对，他说有啦，我有偷吃了。我假三年了，偷芒果啦，啊，土芒果嘛，送了一箱芒果啦。对了，我老爸把他偷吃光了，那不行，我妈最爱喜欢吃土芒果，对不对？啊，你看人家少年夫妻老来伴，老了以后就是作伴最快。我刚看到以为是孙叔叔来嘞，对啊，慈祥啊，多可爱。是挑人的生命中，你是一个歌者，对，唱歌那么好听，新人，你歌唱出去就希望他有回应嘛，对啊，是不是？那就是实话，不是 feedback 啊，对，唱歌出去有回应，那叫 echo， 对对对，要有 echo。读你千万也不厌倦，对，读你千万也不厌倦，天赋的感觉像一整年。好开心的，哎，你看他是充满了信心，对呀，怎么会有这一段啊？给自己跳，好加油！你今天想要挑战哪一个舞台？是奥斯卡。对，因为其实我有一直在拍戏，所以呢，第一讲座是金马，但是我比较想要争取就是奥斯卡。对，你金马已经得过了。金马是最佳新人，对呀，厉害！金马，你看我这一辈子都还没入过围，有主持过吗？主持啊，主持过有吗？主持过金马，金马奖亚太影展我都主持过。哇，这也很厉害。对的，蛮厉害，这个要中英文都流利的人才可以。哇，不多不多，我是中文流利，林志玲是英文流利。挑战奥斯卡金像奖，李千娜来喽！哎呦，这是什么？哎呦，心动尖叫声！过去让它过去，从头喜欢你，白云缠绕着蓝天。哎呦，厉害！
唱这每一首歌代表每一个年代里面，对，然后搭错车揪肝糖杯，我好感人，我都还没出生呢、欸，是吗？我干嘛？我1984，何年？不要怀疑人家，何年搭错车，然后就生出来了，那可以再不要吗？对啊，你演的就是那亚叔嘛，孙悦，对对对对，孙悦叔叔那一段故事里面还有一个部分是大安森林公园的拆迁问题。啊，然后那个电影就是大安森林公园，没想到隔了几年之后，大安森林公园已经拆迁完毕了啊。那当年因为有一把无名的火，那一把火是什么呢？据说是有关单位放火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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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火快，放火，放火。说实话，认错你就倒大霉哈，所以你要一错再错。一错，据说是有关单位放火，把那一片烧掉，那里面很多都是很辛苦人家烧掉之后，然后就不用再拆迁了。哎呦，钱给给你们就滚吧。对，一样的月光，一样的心电，一样的照着心电心。有那一段的历史故事，原来是这样啊，感人啊。好悲惨，对不对？所以你看，这对历史的传承，我们要去多了解。我今天这表演太棒了，谢谢谢谢。有机会获得很多的青睐，你如果觉得很棒的话，请举牌，爱心，好，恭喜，40票，哇，谢谢，我全部通过，谢谢大家，好，谢谢您，这个就是一种荣誉了，对，没有错，肯定，所以我可以下班了，这个新歌叫做，不知道。第一个有好也有坏，能够得到很多爱心，对，坏处就是。你要看到完成，我们都会抓你有没有敌，好吧？再次谢谢李怡谦呐，说实话。